我们一起唱生日歌好不好？我说是推蛋糕吧。来，哎，这是生日歌的伴奏吗？生日快乐。不是。好，我们蛋糕上来了，我们先一起唱一下生日歌好不好？来，来，小凯来起个头好不好？大哥起个头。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好酷啊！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！来，我们一起喊，三二一！谢谢，来，请王源许愿。哎，许愿，着急要吹蛋糕了。来，我们先许愿哈。哇、，Happy Birthday！ 谢谢谢谢，好，我要切蛋糕。哎，你要不要分享一下刚刚许的愿望？讲两个好不好？不能说，不能说，一个都不讲。对，这个都放心里。对，放心里，以后再说吧。对，啊，等一下，你都不问一下这个蛋糕为什么做成这个样子吗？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旁边还有一个礼物盒。啊，旁边还有礼物啊！哦、对哇，那我们先看看两位准备的什么礼物给。礼物是小龙虾。小龙虾，小龙虾。真的吗？麻辣小龙虾。真的里面是小龙虾。对。对很香。哇。啊、没有。嗯。够吃吗？不够不够，王源，我们回去就。但是我超级喜欢吃小龙虾，超级想吃的，所以两位好兄弟特别准备了小龙虾带过来哈。那我们下面来切一下蛋糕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先假装切一下，拍个照给大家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一起，来，两位一起哈，我们 TFBOYS 一起来为我们的王源庆生15岁。好，来，我们切一下蛋糕。哇，意思一下就好了，好了，可以了。前面，啊，前面也切一刀哈。好，开启我们15岁更加美好灿烂的年华。哇，我天，这么一大，这么一大块，你是为了告诉镜头前的观众，这个蛋糕是真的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好，那以后我们下去吃。好，待会儿下去吃。好了，我们再次掌声送给王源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15岁带来更多精彩，带来更多美好的一切给我们大家。也谢谢王俊凯，谢谢易烊千玺今天来到现场。谢谢来，源哥最后给我们做个总结发言。今天真的我有太多话想说了，那我就随便总结几句。今天我15岁了，那我以后就会蜕变成真正的源哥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然后我然后从我出道到现在，大家带给了我特别多特别多的感动，非常谢谢我的粉丝们、小汤圆们还有四叶草们，非常感谢你们。然后希望大家以后小汤圆、四叶草们也能一直陪着我一起走下去，我爱你们，谢谢。等一下，我还有精心准备一个特别环节，还有惊喜，是什么？你们。